風輕笑語遙，俯瞰紅宮燒，樹下頭花白，回廊影寂寥。這首詩描繪了一幅感傷的校園，紅宮懷舊圖景，呈現出時光流逝與人事已非的孤寂感。詩意解釋：風輕笑語遙，微風吹過，昔日的歡聲笑語似乎已飄向遠方，營造出記憶漸行漸遠的氛圍。俯瞰紅宮燒，從高處望向校園，紅宮景象顯得冷清蕭條，燒字帶出物是人非的蒼涼。樹下頭花白，當年在樹下活動的人，如今已是滿頭白髮，像指歲月無情，少年已成白首。回廊影寂寥，空蕩蕩的走廊只剩下孤單的影子，強調了空間上的冷清與心境的孤獨。核心意象：紅宮古時對學校的稱呼，這裏代表母校或求學之地。強烈對比笑語 vs 寂寥，青絲隱喻 vs 花白。這首詩很適合用來表達校友返校，感嘆時光轉瞬即逝，或是懷念同窗好友的心情。